2024年的大选倒数计时，但是中国的国台办近期频频批评赖清德以及萧美琴，这是不是也是借选招数的一种呢？时间交给凯中。难道现在中国又要介入台湾2024的选举了吗？中国国台办发言人陈明华呢，就抨击民进党推出赖清德搭档萧美琴是独独配、害台配，甚至出言恐吓台湾正面临和平跟战争、繁荣与衰退两条道路的关键抉择。对此，陆委会回应了，他说中共面对台湾日益巩固四个坚持的主流民意，其实显得出焦躁不安，严重缺乏自信，因此透过对特定总统候选人言辞抨击等，企图强力借选。然而这作为呢，只会让台湾民众更加徒增反感。学者吴色志就分析说，随着总统大选时间逼近，国台办看起来呢，在时间上是很有压力的，因为知道侯康配很难撼动赖萧配，所以现在急着出手，用非常强硬的方式来恐吓台湾的选民。而对于中共频频的文攻武吓，总统蔡英文在《纽约时报》预录的访问中就被问到说，怎么看习近平再提到统一台湾的意图，但说想透过用和平的方式。那蔡总统也回答了，中国领导层此刻正因为他们内部难题而不知所措，所以不太可能会犯台。我们会继续的竭尽所能，强化防卫跟社会韧性。但当然，台湾还是不能掉以轻心的。约有 Google 的网络安全专家就说了，在 Google 的威胁分析部门呢，他们主要是在监测由政府赞助的骇客活动。那就观察到呢，大约是最近的六个月以来，中国对台湾的网络攻击是有大幅增加的趋势。那其中中国从事骇客活动的团体，他们试图是侵入了科技的公司，或者是进入了云端客户的数目其实非常的庞大，而且专家说这些骇客什么都追，想攻击台湾的内产业呢，包括了国防产业、政府跟民营企业。也因为如此，中共对台的威胁只会多不会少，所以我国也得时刻戒备，不能松懈。